说起京城四美，很多人的第一反应大概是冰雪微甜，非常有钱。曾经的白冰是京城四美之首，很多人以为她一直是养尊处优的富太太，但让人想不到的是，如今的她并不是神秘而有争议性的冰雪微甜，也不是模特丁一的妻子，更不是被标签化的所谓富太太。抛开层层有争议性的滤镜，白冰依旧是众多人心目中的白月光。大家好，我是柠檬酱，今天带大家了解有着小金喜善之称的白冰。2006年还在上大学的白冰参加了一档选秀节目，一路过关斩将，最终进入全国八强。长相精致的白冰得到英皇的青睐，签约成为英皇旗下艺人。签约之后第一部影片就搭档众多知名演员共同出演的《爱情呼叫转移》，还是大三学生的他就成为了南都周刊封面人物，之后又参演了新版《红楼梦》中的薛宝钗一角。2010年与胡歌合作的电视剧《神话》，剧中那个温柔端庄等待千年为爱痴情的公主玉树，成为许多观众心中的白月光。当年的白冰是公认的最美古装女神，就连胡歌都说第一次见面看她一眼都觉得不好意思。一次次的出镜和圈内众多实力派演员的合作，白冰的事业渐渐步入高峰，大火的同时也常伴随着争议。自从参加选秀被英皇老板看中并改名为白冰，再到后来因长得像金喜善，成龙钦点她出演自己监制的《神话》，公众把她和其他三位共称为京城四美。伴随着这个名号一起出现的常常是质疑和嘲讽。京城四美又叫冰雪微甜，是当年的大众对四位背景深厚女明星的戏称，认为她们之所以能在娱乐圈迅速的走红，靠的是深厚的背景。认为白冰接受潜规则不走寻常路，即使她亲口回应也止不住传闻的沸沸扬扬。直到白冰与丁一结婚之后，又有人调侃说，曾经的冰雪微甜之首不仅堕落到连戏都不拍了，而且嫁的还很一般，着实尴尬呀。2013年，白冰与丁一举行了婚礼，并且在次年生下女儿，但好景不长，没过多久两人的婚姻便以失败告终。曾经在娱乐圈红极一时的白冰，在巅峰时期暂别荧屏，事业和人气急剧下滑。在《原生之罪》中，她完全突破自己，饰演一个被黑化的苦命姑娘。《奔腾年代》里，她饰演的摩登女性廖一梅一出场就完全抓住了观众的眼球。尽管每年都活跃在影视剧中，却一直处于不温不火的状态。正如她所说的那样，我从事着自己喜欢的事业，每年都在拍戏，大家为什么这些年看不到我？一直到后来参加综艺《乘风破浪的姐姐》，又美又飒的白冰才再次回归到公众的视野。站在浪姐的舞台上，自称业余却以炸裂的舞蹈惊艳全场。继2020年火遍全网的综艺《乘风破浪的姐姐》之后，又参加的一部明星恋爱综艺《怦然再心动》。此次白冰能否成功开启人生的第二次幸福呢？让我们一起拭目以待吧。